顶2应该都能顶出来，关键是能不能传出对子来，传顺子也没毛病，因为地主出过 K 尖，好像还出过10，就很难判断地主手中还有一条通天顺，这个是比较难的，很难打出这种操作。但是打8顺就不如过尖了，对吧？你顶2，或者不如传7顺，是吧？对呀、你既然顶2了，就没有道理就再去报1去，是的，那和你顶2的思路是违背的。刘海这牌也太横了，没给机会过对勾是吧？给刘海机会过对勾，好像还真反春了，是吧？这边大海直接对圈给封住了，啊？哎，圈没要。他知道下家有单 K 吗？因为上行是这个端顺子的，对，端顺子的门板，正常来讲要有单圈单 K， 可能先顶 K 了。反正外面一定有张 K， 是的，一定是有一张 K。3飞机了吧？没招了。刘海顶2都没事儿。应该会打对勾吧？对圈地主停的牌嘛，地主是仨 K 嘛。好，湖南名将14副再进4分。对，外面有同伴，自己又有张单圈，是的，所以这对勾也挺有劲儿的。现在湖南名将是19比10领先9分，这一局又要接近尾声了。来看本局的16副，首家小天补吧，应该算是2分。成交。海哥带吗？7、8圈。不带的话，海哥这牌可挺整啊。第3过对 K 吧。这对 K 够呛能过吧？下家就封死了，应该。下家不封门板可能也是对尖啊。第9，3到9，正好5道勾是吧？用8道尖这封，么打人，拆王还赢了。5道勾打了，出对能赢炸吗？出对只要过对 K 就赢炸，或者过单尖是吧？还真有机会赢炸吧？关键上尖他给你有一撒10啊。对呀。下家封了对 K 的话，出单，比如上家顶2不让你过尖，但是他3代跑不了。3代是必送你一手的。对。这副大海是拆王取胜了，拿到先手的2分。17副圈圈5的底，拉满。有一炸，单7走一走。这牌点位要不要高点儿？还是保留一变化好点是吧？过圈留顺子。哟，还见2了，大王直接就拍了。哎，这还等啥呢？见2的话，那对 K 是永远扛不住的，是的，直接就防一炸了。防一炸，你让人家出，人家有炸弹，是特殊牌型，3代的，不尴尬了吗？还好，现在也是防一炸的牌。对呀，还是防一炸，你也永远打不成防2炸嘛。对4能过行。对4能过行，但是人家要真敢出对3，让你过了对4，基本上这对儿也齐了，是吧？15副，再进2分，再进2分。后面几副都是红队的先手啊，但是得分点不是特别明显，对，不是那种有输有赢的盘。5、6 K， 他还带吗？以他这个叫，哎呦，2分。哎呀，带过来也不好打呀。还可以吧。对8回对尖过圈 K2去。好，还是单7后控。先打对8好。这牌先打对子，农民不一定敢给你反对子呀。下家太横了。
啊？这是干啥呢？这是想着你底牌上 K 了，你是不是藏手对 K 啊？赢了，下家撒酒一会儿是牛奶，赢了。能把2扔出去吗？他不敢扔啊，为啥不敢扔呢？因为地主对尖大了。是。对尖大了，从马小星视角，人地主好多个2的，我要卖个2，人大王一会儿混掉了咋整？这牌对2要打了，地主这牌应该是没赢吧？对2要打了少一手牌权，撒石还不大就很难了。对，下家这撒酒给你送口牛奶，包张单儿，你不够你少调一张啊。马小星直皱眉，大哥你这对2干嘛呢？他不管呢。来吧，大海儿，2分。哎呦，3分。这气质起来了啊！这个还得跟人家道个歉啊，这个小瞧人家了。单3还是对5啊？看看他的想法啊。哟，哎，直接见到4，太厉害了。先摘个2，把小王先找下来，再说。我要拿着马小星这牌，我肯定不过4。你过啥？我过5。要我打，我过9。反正就是我肯定不会过4的，因为我就有这种强迫症似的，就是他出单3，他肯定有目的，我就不给他落这4。其实这种牌啊，就是过6都比过4过5好。就是你3到7，你留着意义不大。对，咱俩说的2个概念，你说的是按牌理上说的，我说的就是有那种就是藏牌。对，老想着人家出第1张牌是肯定是有目的的，不管你出什么牌啊，都是有一些自己的想法的在里边。就是东哥的意思，我给大家解释一下，就是地主现在的选手们开牌一般都会开自己断章下边的那张。哎，对，他是有目的的，或者比如说，他开3代可能想把顺子看大，就每手开牌他肯定都有自己的一个思路。对，开单一般都是，比如说断9我开8，是的，断7我开6，啊，断4我开3。你就先注意一下，比如他开个5到9，他有可能就是想见10，是吧？是的，那你也不能不见的。不是人要5到9，你有肯定得管，那必见10啊！只要你管上是必见10啊。原来你是调节气氛来，你5到9不见10。我就举这例子啊，但是可能不恰当。你比如说开3、4、5、6、7吧，是吧？有可能就是见8，你就可以用9到 K 管，对，就这意思。比如说是8到 K 就用9到 K 管，对，就藏一手。学到了。对，是这种，确实现在的选手们是有这种打法的思路。这已经是 B 桌的最后一副了，4到10撇掉啊，快速打短。现在是9分的分差。哎呦，这，对，抢对10回对2是直赢，哎，对8回对2也是直赢，一样，就数着上家的牌张数量就行。对，过对10也行，飞机可就带俩单去了。你要是过对直接回对2，就是飞机带俩对儿，是的，都可以。排序是没有断章嘛，随意的。9分，这2副牌好像产生分差的可能性都不大呀。产生分差的可能性都很小。是18副山东青岛新星追了2分，这边小王控了一手，开单3，大林子也过了4，漂亮。打顺子就小王控一手还给控迷瞪了是吗？那你见着4了，见着4就不怕了，没断章啊。对，见着4就不迷瞪了。一大了，洗牌，哎，齐活。这没见4真是迷瞪，那真迷瞪，真迷瞪。对你这，那你大林子这牌不藏个4吗？见3就下4。挖坑就往里跳。好，这副牌没分差啊，最后一副有分差的概率也比较低。对，现在还差9分。嗯，这一局
应该是可以提前恭喜一下湖南名将了。哎呦，要按这形势，廖大师现在还是100%是吧？对，廖家乐在咱们之前的预测榜里边是排第1的啊，就是这个开光榜。毒奶榜排第1的是宋博硕。就是你说累计下来，对累计下来就是所有参与的场次，所有的这个参与的这个选手，啊，全部的累计。你这数据是从哪儿整来的？咱们公众号发的。哦啊，那就是我功课有点没做到位了，是吧？但是廖家乐我记得他多去学习啊，他预测的时候好像少啊。他少，他一共就参与了五次少而准。对，但是他胜率是最高的。对，按比例来讲达到5%，那个80%。比例来讲是最高的。对我特意看了一下啊，这个毒奶榜里边基本上都是松狮俱乐部的。东哥什么时候带头突破一下？好嘞，回头我争个这个是吧？毒奶榜第1去。也说明咱廖大师这个书是没白写啊。有研究。我当时琢磨半天，我说这个秀元哥是没参与啊，秀元哥要参与的话，有可能毒奶榜就独占鳌头了啊。秀元哥现在在家打喷嚏。好，他应该能听到啊，估计也看比赛的。好，那么最后一副也是没有产生分差，这一局的比分21-12。恭喜一下湖南名将拿下了这场天王山之战的胜利，大比分3-2领先。这